台湾骇客协会蔡理事长、翁副理事长，今年活动的承办的主要负责的 Sean、Max 还有 John 与会的嘉宾，所有台湾骇客协会所有的会员，大家早安，大家好。我今天非常荣幸有机会受邀来参加2020台湾骇客的联会，我要代表蔡英文总统恭贺我们大会顺利成功，同时也要感谢台湾骇客协会16年来对台湾骇客产业的贡献，提供最好最专业的平台，让我们白帽骇客可以切磋武功也就是交流最先进最深入的技术那并且呢也凝聚了我们骇客的这个能量那当然在场有李院士在场还有我们中央研究院的各位教授各位院士在场我也要感谢你们用专业培育人才同时呢也用热情凝聚的骇客的能量，我相信这一些都是台湾未来在骇客产业或者是资讯安全保障上面一个非常好的力量。那蔡英文总统非常重视资安的工作，主要原因是因为台湾位处低岛链的关键位置，那我们面临的中国的威胁每一天每一年大概有3000次的骇客的巡回同时每一年对不起每一年大概有3亿次的骇客巡回大概每一年也有3000万次的骇客的攻击，这可以看得出来台湾面临骇客的威胁是何其大。所以蔡英文总统在就任之初2016年就宣誓资安就是国安，所以在第一任行政院林权院长的负责之下呢，成立的行政院的资安处负责资讯安全的专职工作。我在接任行政院院长之后呢，也秉持了蔡英文总统的要求，我当时也另外觉得资讯安全除了关系到国家的安全以外，因为世界各国目前都在推动工业 4.0， 换句话说全球化的智慧发展是必然的趋势，那如果我们要往智慧国家的方向来建制，那资讯安全是必须要优先好好处理的这个工作。所以呢，当时我们送了一个法案到立法院三读通过，就是资通管理法。另外呢，为了要发展资讯安全产业，我们也举办的论坛高峰论坛，后来呢在行政院院会也再次的通过资讯安全产业发展行动方案，也就是说我们要结合台湾包括半导体、晶圆、ICT 产业的优势，那政府呢也应该要跟学界还有这个企业界合作来培养人才。那第三个呢我们也要去充裕这个资金，活络资金。那第四个呢，也是要去建制产品淬炼的战场的场域然后协助我们的资讯安全产业可以去跟国际接轨，然后行销到全世界去。当时我们预计在2025年的时候，这个资讯安全产业的产值希望能够达到780亿新台币这样的这个规模后来在2019年蔡英文总统接见全球骇客抢旗攻防战的亚军团队就是HICOM 还有这个 HP Kinesis 这两个队伍的时候大家跟蔡英文总统建议，第一个就是培训人才，第二个呢技术可以传承。那蔡英文总统马上要求国安会以及行政院，也就是现在的苏贞昌院长，应该要即刻研拟在2021年到2025年的这个时间，我们的资讯资安就是国安这样的战略目标可以升级为2.0我跟各位报告，就是政府非常重视
重视这个资讯安全的发展啊。那我个人以为我们应该要合作，就是政府啊，包括学界，包括专家，包括产业界，然后包括骇客们啊，大家要共同合作。可是呢，大家一听这刚好扣零啊，这刚好扣零，骇客可能跟政府合作吗？啊，因为呢，政府是制定制度，同时也是一个秩序的维护者。可是呢，骇客啊，骇客啊，有道是这个啊挑战哈，他具备的挑战的这个精神，而且呢，追求的是一个自由啊啊，有一句话啊，就是无物为真啊。无物为真，诸行皆可。嗯，这个就是骇客的这种啊身影了哈，这是骇客的身影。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可能合作吗？可是我们如果又从台湾骇客协会里面网站上的一句话，就什么叫做骇客精神呢？骇客精神就是具备的高超的技术，而且又有挑战的精神，这个就是骇客。那如我在想，如果政府啊能够跟骇客合作，我刚刚有跟 Sean 哈、啊，跟 Sean 还有 Max 还有 John， 另外还有跟蔡理事长、翁副理事长，大家在那边聊天哈、啊。我是说，我们应该要合作。怎么说呢？我就说，我们政府单位的机敏资料，或是国营事业啊，或是金融单位的资料。啊，我们的资料库一直都是外界想要骇进去的。那如果我们请骇客来担任红军呢、啊？啊，来攻政府的这个资料库，这个是合法的、哦，这是合法的。啊，就一段时间内出题、啊，然后政府出题。啊，假设台电以台电为目标，一段时间内你如果有办法攻进去，取得什么样的资料，多少奖金？啊？我们要应该要有这样的合作，然后呢，几次之后，哇，这个我们台湾骇客协会的会员，这个成熟了，可以就去开业创业了，不是开业哈，习惯讲开业，因为我们一生都讲开业哈，所以就去创业，这就变成产业界了。那这产业界的时候，有说不定可以来接政府的案子，来维护政府的资讯安全，啊，就是一个产。啊，就是产官啊学用，大家共同合作。我想这样子下去的话，应该对台湾的啊本身资讯安全的维护有帮助，对资讯产业的推动应该也有帮助。啊，我知道今天在场有金融单位哈，因为金融单位也有许许多多的这个资金需要投资的方向。啊，如果说金融单位愿意挹注经费，投资年轻人在资讯安全产业的创业，我相信这是一个多赢的局面啊！今天很高兴啊，来参加今天的年会啊。那另外代表蔡英文总统哈啊，感谢大家，肯定大家。那我们也希望未来能够持续合作啊，我们共创多赢的局面。好，谢谢大家，谢谢。